这次莫总的事儿，真是谢谢你了。已经谢过了。你今天这么早下班，不是你的工作风格啊，周总。那周总不需要谈恋爱的。啊，那我们是在约会吗？当然了，吹吹冷风，淋淋雨，看看外滩的风景，难道不是在谈恋爱吗？我只有见到你的时候，才会给自己充电。周凡。嗯。 你真好看，你才发现啊，我一直都很好看。